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盖。今天呢，是我们基础艺术大作战的这个一个小小的系列分支篇。那这个小小分支呢，我会每一次都跟大家分享几个我提到的基础款里面的一些穿衣的小技巧。那因为我在上一个白 T 的几种穿法里面呢，有几个穿法是把我自己的这个 T 恤给变短了，然后用来应对一些比较厚重的外套。今天就想跟你们分享几个一看就会的白 T 的几种变短的方法。在穿衣服的时候啊，因地质疑分析身形是一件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抛开问题谈本质，为什么我们要把衣服给变短？有个很大原因，就是为了提高我们的头身比，还有提高我们的腰线。所以首先你要判断的是以下身体的几个部位。第一个是你的胸部的丰满程度，第二个呢是你是圆身还是扁身人，第三个呢就是你的臀腰比。那说这个好像有点点复杂，我就拿我自己举例。从侧面看啊，我其实是一个胸骨比较突出比较靠前的人，所以呢虽然我的胸部并不是非常的饱满，但是我看起来就是如果只是这样纯纯穿 T 的话，其实是会有点臃肿的。我的腰部来说呢，上面的这个骨盆是属于比较的窄一些的，所以我的这个腰臀比并不是非常非常的突出，反而我有一点点的容易显假胯。所以当我在要优化我的白 T 的时候呢，我需要注意到的几点就是尽可能的缩短我在前面的这个累积程度，是让前面呈现一个三角形，来减少我在前胸部分形成的这个局促感。同时还有很重要的一点呢，就是要让我的这个衣服往前聚集，来减少我作为扁身人臀腰比例不是特别明显的这一点。如果你是跟我一样的身形呢，就可以考虑以下几个技法。那第一个方法呢，就是一个我还挺经常用的方法。我们先要取前胸正下方处的两个部分，然后把这个衣服啊给它卷成条，用手指内卷的这样子一个方法，拉到前面呢打成结。这种方法呢，可以通过前面制造这种线条的褶皱感，减小我们的这个前胸侧面的堆积感的感觉，有效的提高腰线，优化我们的臀腰比。第二种方法是我自己最喜欢偷懒时候用的一种方法，就是使用皮筋，依旧是从两边取衣服往前拉。这个时候你要注意一下后面的衣服要记得整理好。那往前拉的两个地方呢，给它扯出一个自然的钝角三角形，扎起来就可以啦。我觉得这种方法非常适合配一些比较偏向于 oversize 的这种男友廓形西装。第三种方法呢，我觉得很适合不想露腰的小伙伴，也很适合去搭配一些短外套。那这个方法其实就是塞进裤子里面的时候要注意一个小技巧，把前面塞进裤子里面以后呢，记得在前面的部分在两边都要留出一定的空间，那后面有一个自然而然往后的一个垂坠感。那第四个方法呢，适合所有身形的小伙伴，就是一个前面侧拉的一个方法。揪起两边的 T 以后呢，拿皮筋给它扎起来，再把这个小揪揪给塞进去。这种呢，就是今年春夏都非常流行这种侧收腰的造型。好啦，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啦，希望这个视频对你们在春夏的时候穿衣呢还有点点小小作用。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了，拜拜。